寂寞。寂寞。每个营地都有拉电，所以我们才选择这个。其实有时候露营搭完之后，你会觉得很累，可以选择睡个午觉。四五点的时候赶快去洗澡，不然晚上的时候人会很人挤人，因为露营的浴室其实很少。嗯，对。然后花点时间洗个澡，然后整理一下，处理一下晚餐，然后就可以吃晚餐喽。然后去吃羊肉炉。忙了一整天，该睡觉了。早安，一日之计在于晨。我家嘟嘟还在里面睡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准备早餐。本来要吃吐司，就买了厚片，没办法，那就将错就错呗。买成厚片的美味早餐，开动！开动！这次露营的露营地，它叫松涛意境，在南庄，离南庄老街大概只要十分钟就可以到，所以其实算是蛮便利的。如果你有忘记带什么东西，可以直接去买。OK，Go！先带大家从上面逛下来，走。其实它这里除了露营区之外，还有那个小民宿、小木屋的部分。其实它这里还蛮美的，也蛮适合拍照的。一帐一个晚上多少钱？3500。还有早餐。那我们这次露营就是走一个森林风。那我们用了迪卡侬的。客厅帐其实它 CP 值很高，我记得在去年的时候它是很抢手，台湾很有名的 Turbo Tent， Turbo Tent 的帐篷算是台湾之光。当初我们要选的时候，其实也有考虑。有时候我们都会参观一下别人的帐篷，看一下别人都用什么摆设。然后后面那个隧道上是我最爱的 No Peak 的隧道帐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对，只是因为我预算不够，未来可能会再添购。如果我的帐篷睡不太下的话，我就会再买一个。让我用镜头带你们大家一起去看吧，跟着我们走。对，我们刚刚忘记叫什么公园，它其实就叫猫狸山公园。好，跟着我们一起走去那个东围蓄隧道看一下。啊，走了一段路，大家应该可以看到前面有一个隧道口。那就是公维旭隧道，听说里面还蛮美的。有卖香肠，要不要吃？有卖香肠哦，好，我买两根 ，Go。它是有用那个七彩霓虹灯的概念，一直在换颜色，大家看一下。大概有400多公尺。走到这个向日葵花园，
高原味客家马吉。对，来南庄、苗栗、新竹都是客家的本营。真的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吃一下客家马吉。开吃喽！都跨年就是这样，露营就是这样，就是会有一些人来跟你打招呼，你就跟他 say hi， 还不赖，寂寞，太寂寞。今天是跨年夜，还是不免俗要来一下，看一下演唱会。现在是2017年12月31号11:27，因为实在是太累了，我们先睡了，就用仙女棒画下一个完美的句点。2018，我们来喽！